切边条安装视频，先把导轨翻过来。切边条贴在导轨的边侧，一头对齐，贴上。 再压紧一下，多余的拿刀切掉。我把另外一根拿过来，连上300连接条。 找一个靠山直一点的东西，先把两边的顶丝拧到半紧状态，中间的两个要慢慢的调，这个缝一定要对齐。 再拧紧，把导轨翻过来，切边条一定要全部放在木板上。 再翻过来找另外一根，这个就放在边上，这根拿过来。 跟上一根一样，一头对齐。压紧。多余的切掉。这根拿过来，再接上300连接条。
翻过来。同样要放在木板上。这样2根切面条就成功了。